你好，我叫明威，穆先生，你能帮我签个名吗？明威。 It doesn't really matter, I'ma call away. Every time I look into your eyes, I pray for you and I. I need you, girl. 他报警抓我爸，你要是看我不顺眼，你直接针对我呀！你为什么要抓我爸？我爸他到底做错什么了？明小姐，你先冷静一下。我爸都被抓了，我怎么冷静？我告诉你，莫庭舟，要是我爸出什么事情，我跟你没完！我真是第一次见呀！哎，您慢点。施暴者还能这么理直气壮呢？施暴？不可能！我爸他虽然脾气不好。 但他不会对人动手的。那你的意思是我们故意讹你们？你自己看，阿姨的伤是装的吗？我们大家都看着呢，就是你爸推倒的阿姨。好了，别说了。本来就是嘛，我们明明是受害者，凭什么他还理直气壮？我自己的事情，我自己能解决。妈，你先回屋休息吧。 你们好好说啊！好，真是我爸把阿姨弄伤的，只是一次意外而已。穆老师，对不起，我向你和阿姨道歉。 你能不能放了我爸爸呀？我爸爸年纪大了，从来没有经历过这样的事情。我爸他身体受不了。穆老师，我求求你了。你母亲的医疗费，我们可以全数赔偿。我代我爸向你们全家道歉。只要你答应放了我爸爸，我保证，从今以后。 我不会再踏入你家门半步，也不会跟你有任何交集。从此，再也不给你们添麻烦，好吗？求求你了。你放心，这次的事情我不会追究的。毕竟这样的情况，我们都有责任。 是、啊，都是我的错。我错就错在不该在你说自己是太傅的时候，心软留在你身边。我错就错在明明知道太傅只是一个剧中人物，我还是忍不住爱上了他。但是。 我不后悔，因为他值得。谢谢穆老师的宽宏大量，希望以后我们桥归桥，路归路，永远不再有交集。 就别难过了，没事儿。待里边没待多久，警察就把我放了，一点罪都没遭啊。哎呀，行了，好了好了啊。嗯，爸，都是因为我，才让你遭了这么多的罪。是我执意要嫁给太傅，才会变成这样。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哎。 傻孩子，你说什么呢？一家人有什么对不起的？再说了，父母怎么会怪自己的孩子？我们永远是你的避风港。嗯。好了，姐，别难过了啊。这事儿反正都过去了。他们如果要是敢再挑事儿的话，我一定饶不了他们。依我看呢，微微，还是退出影视圈算了。 你看，啊，影视圈虽然不错，但有它的缺点，就是屁大点的事都会暴露在所有人的眼皮子底下，没有任何私生活可言，所以才出现这么多问题。我们呀、啊，离穆厅长远点离影视圈远点儿，别让孩子再遭这个罪了。微微，爸妈养你一辈子。 我不会退出影视圈的，爸，妈，你们从小就教育我，遇到困难，不能退缩，要勇敢的去战胜它。现在我虽然遇到了问题，但绝对不能就这么放弃，否则，我就不是明家的女儿了。嗯 乔乔，出来碰个面吧。谢谢啊。现在伯父伯母和明威的情绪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 我爸那么要面子、那么要强的一个人，竟然被曾经差点成为自己女婿的人亲手送进了派出所。这还不是最重要的，最重要的是，他一直把老婆孩子放在生命中最重要的位置。现在我姐受了委屈，我妈跟着担心。 他就什么都做不了。他嘴上说没事，还一直安慰我们，但是我知道，他心里一定自责的要死。对不起啊，乔乔，我代表我自己和徐莲，向你全家说声对不起。 你道什么歉？怎么怨也怨不到你头上。要怪就得怪穆廷洲，他才是始作俑者。乔乔，其实今天在明威去廷州家之前，廷州就已经让我去派出所和解，放了伯父了。所以就算明威不去，伯父也会很快就回家的。而且报警不是廷州的意思，是徐林报的警。 你不是听顾廷州说好话的吗？我没有，我只是陈述事实。那你妹妹也真是的，关她什么事儿？怎么这么爱多管闲事儿？是，这件事我后面会自己去跟她谈谈的。不过这件事，换一个角度想，未必不是一件好事。嗯、这还是好事。嗯。我知道，自从庭州恢复记忆之后。 明威就现在失落的情绪里一直都没有走出来过，而这次停舟虽然做的有点狠，但说不定可以让明威彻底死心，从失恋的阴影里走出来。毕竟太傅永远不可能回来。看你说的有道理。 妈、啊，我会看好庭州和雪玲的，明威也会慢慢走出来，以后一切都会好的。还看什么呀？我姐恐怕这辈子都不会跟穆庭州再见面了。我们明家跟穆家从此就是两世旁人，再也不会有任何交集。 天这么冷啊，在这站着干什么、啊？我想跟你聊聊，哥。好啊，我也想跟你聊聊。今天这种局面，你干嘛不拦着？干嘛非要报警啊？我一猜你就会问我这个。当时伯母摔倒在地，她疼得连腰都直不起来了。庭州的火也已经顶到那儿了。我又不了解明威他爸，他爸看着那么凶，这明摆着就是来打架的。如果我不报警…… 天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。为了避免事情发展的更糟，所以我只能选择报警。我就知道什么事儿一到你嘴里啊，都能讲出一堆大道理。来。你可以不接受我的想法，但是我还是要说，明威他能纵容他爸上门兴师问罪，这件事情本来就不对。难道什么事情都要用吵架的方式来解决吗？这我完全不能理解。我也不能理解你的逻辑，哥。我是你妹妹。 我是你亲妹妹，你干嘛这么说我？难道我做这一切都是出于坏心吗？我看你就是被那个明桥给迷住了。你现在说话处处向着那个明家，我就不明白了。你之前交过那么多女朋友，哪一个不比她明桥优秀？你怎么就看上她了呢？难道你是米其林吃多了，想尝尝路边摊的味道吗？徐林，你再给我说她一次试试。你管好你自己就行，别再插手我的事。 我知道，自从我这次回来以后，你和庭州都对我有些不满。之前我们三个多好呀，我们有那么多美好的回忆，你和庭州就把我当成唯一的亲妹妹，那么宠我，那么疼我。可为什么自从明威出现了以后，这一切都变了呢？我知道，你会认为我狭隘，觉得我小心眼、啊，但是。 但是我就是因为他太执着，我想失去他。 大姑娘了，还哭哭啼啼。嗯，天冷了。 大夫，我知道你再也不会回来了，更知道穆庭洲根本就不是你。之前我曾盼望过穆庭洲能回想起些什么，现在想想，真的是荒唐透顶。而你就是你，怎么可能会有人替代？从此刻起。 我将把你永远埋在心里，和往事再见。你是我一个人珍贵的回忆，任何人都夺不走。我会听你的话，按照你希望的那样，好好生活，重新站起来。